军事是被国家受命，可以用致命的武力手段和武器保护国家和人民利益的常规武装力量。世界上几乎所有国家都有军队，就算国土面积很小，因为谁都不能够保证未来不会发生战争，没有一个国家能够容忍自己的主权会被其他国家侵犯。但是世界上有这么一个国家，却连一支军队都没有，这个国家就是哥斯达黎加。哥斯达黎加是世界上第一个不设立军队的国家，事实上它也曾经跟其他的国家一样，经历过很长一段时间的战乱。哥斯达黎加经历了很长时间的军事独裁，于是在内战结束之后，为了避免以前的情况再次出现，他们就提出要将自己国家的军队废除，只留下警察维护国内的安全就可以了。很多人可能觉得，没有了军队，那么一个国家还怎么维护自己的国土安全呢？这一点哥斯达黎加也曾经考虑过，但是哥斯达黎加的总统曾经说过，他们希望以后自己的孩子手里面拿着的是书本，而不是对着敌人的武器，他们希望能够扶起跌倒者，而不是碾碎他们。哥斯达黎加是一个中立国，也就是不管任何国家发生战争，他们都不会参与，而且也从来不会主动向其他国家发动战争。最重要的是，哥斯达黎加背后是有美国帮他撑腰的，这个国家正好在美国旁边，美国对于自己的门户看得还是非常重的，如果哥斯达黎加被其他国家占领的话，对美国也没什么好处。现在这个国家又没有军队，对美国构不成什么威胁，美国也乐意给其提供保护。可能很多人觉得，没有了军队，没办法保障国家的安全，那么经济怎么发展呢？自从内战结束之后，又没有了军队，哥斯达黎加就变得非常民主，民主化程度在全世界都是标杆。要知道哥斯达黎加作为一个加勒比国家，能够有这样的成就是非常难得的，而且这个国家的经济在加勒比国家中也是佼佼者。他们取消了军队，就将庞大的军费投入到了经济建设当中，人们的社会福利得到了很大提高，教育也获得了很大的发展，而且这个国家风景非常优美，旅游业很发达，中国每年都有很多游客来这里旅游，给哥斯达黎加带来的收入几乎占据了整个国家 GDP 的一半，而且正是因为有很多国人去哥斯达黎加旅游，所以这个国家对于我们也非常了解。再加上现在的中国越来越强大，经济力量也很雄厚，我们也是一个热爱和平的国家，所以不少哥斯达黎加美女都表示很想嫁给中国人。